空调都已经全部安装好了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各个品牌的售后啊，它的安装水平到底是什么样子的，检验他们的劳动成本的时候到了啊。这个是海尔的经验啊，海尔是真的这个点要值得批评一下啊，它是唯一一个没有给我们去做背书的，因为我们这个孔呢，它本身是售后师傅自己打的，那都是留好的，但是海尔呢就把这个孔打在外面，这样的话显得比较丑。而且呢，它外面的这个环啊，本身是一个完整的一个圈圈，它是装在外面的。它这样弄的话，它给里面弄一半，给外面弄一半，就很奇怪。我们现在看一下外机啊，外机的话，你看它这里是不是只有一半？而且呢，它这个做了堵的，这个倒没有问题。然后另外一个呢，就是它的这个管子呢，全部也做了包扎，这个我觉得也 OK 的，挺好的，这个值得表扬的。然后海尔的售后的话，他来的时候穿的衣服啊是海信的，这个是让我有点奇怪的，可能就是他在成都龙泉的这个地方，可能就是他的售后网点是合作性质的，所以他穿的是海信的工服。下一个是美的的这个风筝，美的风筝的话，你看它做的背书啊，它就显得好看很多啊，好看很多，里面倒没有什么问题啊。然后看一下外面的。外面这里也做了捆扎啊，也没有问题。然后这个孔呢，你看这个孔如果是一个完整的圈，它就很漂亮啊，也堵住了，也没有问题，对吧？当然美的可能沾了一点光，就是它是比别的品牌晚到了1天啊，所以它来的时候各个品牌都已经装完了，可能他看到每个品牌。那怎么每个品牌都买一台机子，就觉得很奇怪。他可能猜到了我们要做这种测试，所以呢，他就比较用心，把各个地方都做得比较好。而且呢，他到他车上去拿了2瓶矿泉水给我们做了试水。试水其实还是蛮有必要的啊，因为很多师傅没有给我们去做，因为很多你想想，很多家里面那个墙啊，空调用一段时间，那个里面的那个墙上面都流很多水，然后把墙面都给它泡坏了。那如果做了试水的话，这个问题呢就会做比较好的一个避免啊，这个我觉得也是挺好的一个点。格力的话是这样子啊，格力的这个是云佳，你看里面做的背书没有问题啊。格力这里需要表扬一下啊，就是格力的售后是唯一一个在安装的时候啊，它的工具来量的，其他的品牌呢就是拿手量的，大差不差没有问题就可以了。对这个点我觉得值得表扬一下。然后外面的话，这里就要批评一下，它这里没有扎，没有像其他品牌这里全部是固定在这里。然后这个上面这个啊，它虽然是把这个孔堵住了，但是它外面那个环啊，它都没有装。走了以后，我发现还有个环，原来它没有装。是这样子的。这个也有它做的不好的地方。然后这个是小米的，小米的内机也没有问题啊，做的背出，所以好看一点。然后外机的话是这样子的，外机就问题多了。它其实走的时候连这个孔都没堵，这个孔是我为了做测试堵的，它连这个孔都没堵啊，就意味着里面的冷气和外面的热气会进行交换，对吧？这个确实要吐槽一下。然后这块也没有做捆扎，然后它叫的是京东的售后啊，因为它可能外包给京东了，直接让京东来做的。这个一般啊，这个一般。然后最后一个是华凌的，华凌就不讲了，华凌跟美的是一模一样的，它是同一个人装的，同一个售后，同一个人装的。然后大家关心的抽真空的情况啊，我登记了一下，大家看一下实际的一个抽真空的时间，现在确实是夏季啊，我们也没有提醒他，所以抽的时间都相对来说比较短。如果说大家尽可能的话，因为这种232的冷媒，尽可能还是多抽一会儿，如果能抽到10分钟以上，当然是最好的。录这期视频啊，主要也不是为了吐槽各个品牌到底是怎么样，主要是让大家看一下每个品牌好的地方在哪里。然后呢，大家可以在师傅上门安装的时候啊，给他们提醒一下啊，比如说我的这个冷媒能不能多抽一会儿啊，比如说我这里给我能不能扎住，他忘了给我扎住，然后这孔啊堵住啊，美观这里背出等等的包括调频试水。如果尽可能的给售后师傅提点要求，他可能也会尽可能的去满足你，对吧？这样的话，我们安出来的空调3分靠性能，7分靠安装，对吧？那我们安出来空调使用的这个感受啊，包括使用的寿命啊，都会更好一点。